建明论推墙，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12月9号，是建明论推墙的1857。很长时间没跟大家谈普京了，谈乌东战争了，也就是呢这个俄乌战争打到现在呢已经打了快有一年了。但是目前来讲呢，普京是进退两难，骑虎难下，跟习近平一样，两个人现在都是举步维艰，不知道该怎么办好。也就是对于普京来讲呢，继续往下打吧，打不下去，也就是呢根本想一口吃掉乌克兰呢根本就吃不动，而且俄军士兵的这个士气啊非常低落，也就是继续打，扩大战果，把乌克兰完全吃掉，达到普京一开始要完全占领乌克兰的这个战略目的呢是完全没有可能了。因此来讲就是进没办法进，那退呢，退对普京来讲除了面子上大大损失之外，要承担俄乌战争他发动所导致的一切失败的这个后果由他个人来承担之外，已经霸占下来的这个乌东四个州很可能也全部丢掉啊。因为这四个州本来普京是搞了一个假公投，让他们倒向了俄罗斯，在这几个地区扩展俄罗斯的影响力，去殖民化，希望这几个州呢完全的归顺俄罗斯。但是人家看到你普京大势已去，人家这四个州的人就不服了，人家觉得干嘛要跟着你俄罗斯跑，我们就留在乌克兰好了。所以说呢，如果是退的话，这四个州不但是没占领到，这四个州很可能丢失，包括当年在2014年霸占的这个克里米亚地区，大桥嘛也被炸掉了，虽然大桥现在恢复了，但是很可能克里米亚地区他们也会反叛，他们也会再次投入乌克兰。也就是普京最终变成什么，就是偷鸡不成倒十八米哇，不仅没多占到人家乌克兰的土地，相反原来霸占到的克里米亚那么还要丢掉啊。因为国际社会一旦在你普京正式承认失败之后是一定要清算你的嘛，普京有可能是上海牙法庭，普京也可能是自己像希特勒一样自闭于地下室。所以说一旦普京彻底失败，原来普京霸占的土地像克里米亚地区完全有可能嘛就是吐出来。因此普京退也不能退，叫做进也不能进，退也不能退，就是举步维艰。这是普京现在呢目前非常非常尴尬的这个局面。习近平跟他一样，习近平现在也是进退两难，举步维艰，不知道该怎么办好。三年防疫下来，习近平在全国搞了动态清零，把老百姓折腾这个苦不堪言，也就是无数人是跳楼的、跳江了。反对习近平的呼声，最终白纸革命爆发以后，差点染成颜色革命。也就是习近平在这个时候继续封控，继续搞动态清零，显然是吧？显然会激化老百姓反对共产党、反对习近平的这股怒火。已经在上海乌鲁木齐中路，老百姓已经喊出来要共产党下台，要习近平下台嘛。习近平想，我刚刚连任就下台，如果是最终老百姓这个颜色革命成功，那不是习近平下台的问题，是共产党灭亡的问题，是以习近平为首的共产党高官全部什么，全部要送上绞刑架的问题。所以习近平他能愿意下台吗？因此来讲，习近平他生怕把这个白纸革命呢上升成颜色革命，全国百姓反对他，民变激起兵变，激起政变，最终习近平呢就跟七幺三是不一样了。所以呢他现在不敢呢继续去维护他的所谓动态清零。那么退呢，退习近平现在也很为难，一旦退全面放松，那么就很难说中国的这个疫情啊不会再次被感染，因为中国的人口基数相当大，这么大的人口基数，如果是这个病毒在冬季呢它产生了变异，那很快就会大规模的感染开来，感染开来以后，中国现在的医疗手段根本没有能力应付大规模的民众，因为感染以后导致的极度的传染，导致的大量的民众他的死亡啊、染病啊，以及传染病四处扩散以后，对全球都会产生新的恶劣的影响。那么如果是再发生一次类似于武汉病毒这样的事，把这个病毒再从中国传向全世界，你觉得美国和西方国家能饶得过习近平，能够就这一次就算了，就不清算了，让你中国再次把全世界祸害掉吗？因为全世界刚刚开始大家恢复正常，刚刚从疫情中已经脱离出来，每个国家都刚刚恢复自己正常的生活，世界杯刚刚可以几百万人坐在那儿安安心心的看球，过了两天你中国把病毒又送出来了，那不消灭你习近平消灭谁啊？所以习近平现在也是呢进退为难。因此习近平和普京这对烂兄烂弟呢，他们现在来嘛都碰到他们自己不知道该怎么办好，进也进不了，是退也退不了。
两个家伙呢是臭味相投，他们俩人呢就会互相学习，因为他们都为了巩固自己的统治，这两个人都是非常的邪恶的。所以说我今天这个节目的题目给大家起的就叫普京和习近平，他们相互崇拜、相互学习、相互传授的这些恶劣的这些统治经验究竟是什么。这两个人年龄差不多，年龄只差一岁，一个呢已经执政了20年，普京已经执政了20多年，一个呢执政了10年，也就是习近平执政呢也有10年朝上了，10年多了。所以说呢，你说这两个人算是哥们儿也好，说他们是狼狈为奸也好，这种说法呢都算，都说得恰如其分。这两个人都是暴君，都是专制者，都是视人民的生命如草芥，都有一颗称霸全球的心。但是这两个人互有特长的，也就是他们两人彼此是臭味相投，互相崇拜，互相模仿，互相传授他们恶劣的什么恶劣的统治人民的经验。普京给习近平能传授什么呢？普京给习近平能够传递的就是他的凶狠霸气嘛，就是他敢冒天下之大不韪嘛，就是别人不敢做的事他敢做。那么关于核战争的问题，很多人都认为核这个问题是绝对要克制力的，绝对不能随随便便动用核武器，一旦动用核武呢，100%会被斩首，100%会被美国和西方盟国给予他本人毁灭性的打击。但是普京呢，他就是敢叫嚣。虽然普京现在核武器没正式的把它用出来，但是向全世界叫嚣的他要用核武器来结束这个战争，甚至结束世界，普京他是敢这样去做的。因为什么？因为他本身就是个亡命之徒，他从来就没把别人的生命当回事，他连他自己的命他都不在乎，所以他哪在乎别人的命呢？那普京你觉得他为什么拿自己命不在乎呢？他不是普京大帝吗？不是尊贵荣华，他怎么会拿他自己那么尊贵那么荣华的一条命不当回事呢？因为普京他自己认为他的命本身就是捡来的。美国前国务卿希拉里呢写过一本书，一本回忆录，这本回忆录的名字呢叫艰难决策。那么懂英文的朋友呢，你可以在网上搜索，也可以呢到书店里面去找这本书。这是希拉里呢在他自己退任之后，就是退任国务卿之后，他呢写过了这本书。在这本书里面呢写的一个独特的情节，这个情节呢是别人呢根本就不知道，你不读希拉里这本书是不了解这个情节的。也就是希拉里谈到他自己在担任奥巴马任内的这个美国国务卿时候，他有一次呢跟俄罗斯总统普京一起吃饭，那么在饭桌上呢，普京呢就告诉了希拉里呢他自己家庭里面一个个人的故事。这个故事按照普京讲，从来没对外人谈过，也没有任何媒体呢报道过，他跟希拉里呢只是呢随便聊聊自己的家常。那可能呢正好希拉里是个女国务卿啦，普京是个男生啦，那么男女之间交谈的这个内容呢往往会从家庭、从身世、从自己的童年呢谈得更多一点，这样呢更容易拉近呢双方的距离。那时候普京跟美国之间的关系呢还不错，没有像现在呢那么恶劣，因为那时候还没发生普京占领克里米亚的事嘛，希拉里担任奥巴马的国务卿还是奥巴马的第一个任期嘛。所以说呢，希拉里讲，当时普京呢就跟他讲过这么一个故事，就说普京的父亲呢，他是一个二战的老兵，是苏联红军。那么当他自己从战场上归来，也就是呢仗打完了，苏联红军呢现在大家呢也是光荣归家，也就是他父亲呢带着一身的荣誉，也带着一身的伤痕呢回到自己的故乡。他从战场回来那天啊，他看到当地的这个民兵啊和当地这个村里面组织的这个收尸队啊，正在一车一车的收各种尸体，也就是很多人呢是因为饿死、因为战乱、因为得病各种状况呢，导致呢这个农村里面有大量的人呢就死于非命。他看到这个收尸队正在呢一车一车的往外拉尸体，其中有一个运尸车上面呢露出了一双女人的鞋子，而这个鞋子他一眼就认出这不是自己老婆的吗？他上前查看以后，一眼就认出这就是他自己的老婆，他认为他老婆根本就没有死，他要把他扛回家。那么当然遭到这些收尸队的这些民兵的拒绝了，但是普京他父亲是刚从前线回来了，还扛着大枪的，杀红眼的，当时他是杀气腾腾的，他把枪栓一拉开，你们谁敢挡我？那么这种情况下，运尸队那些民兵就不跟他反了，你要扛回家你就扛回家吧。就这样，也就是普京的父亲就把他母亲被收尸队认为已经死掉要拉去活埋的这个尸体呢就扛回家了。结果没想到扛回家，在他父亲的救治下没有几天呢，普京的母亲就活过来了。那么活过来以后，再过几年呢，他母亲呢就怀上了普京，就生下了普京。也就是普京这条命就是他父亲从收尸车上面把他母亲捞回来以后这么生下来的。
因此呢，普京告诉希拉里，就是他的命本身就是捡来的，他根本不在乎他自己的生命。希拉里给我们这个故事呢，就让我们看到呢，普京本身呢就是来不到这个世界上的，是因为普京的父亲当时对生殖队的咆哮，如果没有他父亲当时的坚持，这个世界上可能就少了一个普京这样的魔鬼。因此呢，普京就告诉希拉里，他根本就不在乎别人的生命，因为他自己的命也是他爹呢捡来的，他连他自己的命都不当回事，他会在乎别人的命吗？因此他告诉希拉里，我自己的命是捡来的，我根本不在乎我跟谁拼命，包括跟你们美国人拼命，我根本就不在乎。他连自己的命都无所谓，他哪在乎珍惜别人的生命呢？这就是普京呢告诉希拉里他自己的生命的来历。那么对于普京来讲的话，他今天可以不珍惜俄国人的生命，不珍惜俄国人普通将士普通士兵的生命，也可以不珍惜这个乌克兰士兵乌克兰人民的生命，那你说他以后他会珍惜全世界其他国家人的生命吗？他根本不在乎，他愿意跟你同归于尽吗？他自己反正认为他是捡来的命，他死他就死亡。所以说在乌克兰战场上，作为普京是一个根本毫不在乎别人生命的魔鬼，在他自己的狂妄命令下，然后发生了这场战争的。他传授给习近平的这个暴政的这些秘籍，就是告诉习近平要不惜代价，用拼命的方式去达到自己的目的。我普京敢打乌克兰，敢跟美国叫板，敢跟美国和北约一起扛到底，甚至我愿意用原子弹跟他们一起同归于尽，你就应该敢打台湾，就敢跟美国人叫板。美国人如果是敢加入到台海战争，美军敢跟你共军作战，那你共军就要敢于跟美国人拼命，跟他同归于尽。怕什么呢？我们有原子弹怕什么呢？我们就跟他美国人同归于尽。你看看美国人是他们怕死还是我们怕死，也就是大不了大家一起死亡。再说美国一共就3亿人，你中国有14亿人，你怕死不过他们吗？所以普京告诉习近平就说，我敢打乌克兰，你就敢打台湾，根本不要怕美国，咱光脚的还怕穿鞋的吗？这就是普京他的邪恶的传授，告诉习近平不要在乎。当国内国外，当你统治上遇到太多太多的麻烦没办法解决的时候，打一仗就解决了，也就是你敢于对台湾动手，把台湾打掉，这时候你所有的问题都解决了。美国人只不过是他们叫嚣而已，美国动不动要保卫台湾，你看他们真的敢保卫台湾呢？也就是美国这些政客，他们所谓的保卫台湾都是政治政权，真打起来哪一个美国的议员他们会上战场呢？真打起来美国人真的不在乎他们美国人的士兵的生命吗？你中国人敢拼命，我俄国人也敢拼命，但是美国人不敢拼命的。所以说呢，当我们敢用我们的命去拼他们的时候，我们就赢了，他们100%不敢的。因此来讲，普京对习近平灌输的是什么？就是我的命是捡来的，你习近平的命等于也是捡来的。因为什么？你的地位是捡来的，你没有地位你有命有什么用呢？也就是你自己这个地位是捡来的，你要维护住你的地位，你就跟我一样，跟我这个命是捡来的一样，你就要敢于去拼命。当你敢拼的时候，美国人就怕了。也就是普京经常对习近平叫面授机宜，告诉习近平你别怕，你要像我这样有胆略跟他们干。你习近平本身你这个地位就是捡来的嘛，你是薄熙来一个耳光把王立军抽到了美领馆然后给你捡到的嘛？要不是薄熙来退出跟你的竞争，你怎么能竞争得过薄熙来呢？无论从智慧，从人家的文化，从人家的学识，从人家的形象，从人家的谈吐，以及在党内人家的这些党内拥护的基础，你习近平哪一点都比不上人家薄熙来。正是因为王立军被薄熙来一个耳光打到了美领馆，王立军最终出卖了薄熙来，而中共这些高层领导人捏住了薄熙来的把柄，最终才帮助你铲除了你接任中共最高领导人这个地位上最重要的绊脚石。所以你是薄熙来一个耳光把王立军打到美领馆给你捡来的这个最高领导人的地位。而除了薄熙来之外还有很多人跟你竞争啊，你之所以能捡到你这个最高领导人，那么也是因为胡温当时抓捕了陈良宇啊，抓捕了陈良宇就把江泽民和曾庆红完全得罪了，把上海帮完全得罪了啊。江泽民曾庆红没有办法，因为胡温当时是最高领导人，他们决定要清算陈良宇，要抓捕陈良宇，根本不给上海帮一点面子，那么江泽民曾庆红只能是做人这个事实。但是对你胡锦涛温家宝想栽培的这个团派领导人，那江泽民曾庆红就不会是同意你的选拔了，也就是他们排挤了团派的领导人，像李元朝李克强这样的人通通是吧被江泽民曾庆红就排挤掉了，这才给你习近平捡到了这个大位，也就是你能够上位，实际上你是捡来的。这个位置除了有薄熙来一个耳光把王立军抽到美领馆给你捡来的之外，其次就是胡温他整治了
陈良宇被江泽民排挤了，李元朝排挤了李克强，最终给你习近平捡到这个位置了。那么捡来这个位置，你既然成为最高领导人，你就要保住这个位置啊。那保住这个位置怎么保啊？就是你要敢打，你不惜核战争啊，不惜跟美国人同归于尽啊。美国鬼子敢用命来跟中国人换吗？俄罗斯人我们肯定敢拼命，中国人也敢拼命，美国人不敢的。也就是从拼命的这个角度上来讲，我们已经赢了。对于美国人来说，他们美国人的命比谁都重要。你无论美国这些政客、这些议员、这些当政的民主党、共和党的领导人，他们哪一个人敢认为美国人的命不重要，而台湾更重要呢？对于美国士兵、美国人民的这个生命来讲，台湾算什么？所以说保卫台湾只不过是美国政客他们政治正确的一个口号喊喊而已。真的打，你看看哪一个美国的这些总统啊，美国的这些政治家、美国的这些政客议员、这些将军们，他们真上战场他们会去吗？他们一个都不会去。所以说普京呢，他给习近平传授的什么？传授的邪恶就是要求习近平敢打敢拼，像我敢于占领乌克兰一样，管他能不能拿下来，先打起来再说，不在乎跟美国对抗，不在乎跟北约对抗。这是普京呢鼓励习近平，传授给习近平，鼓动习近平主动打台湾。那么习近平又传授了给什么给普京呢？因为按道理两人臭味相投，普京传授给习近平要求他敢打的这个记忆，那么你习近平又传授了什么统治经验给了普京，让普京从习近平这获得了什么营养，然后普京最终能照搬习近平的，能给他自己的统治能带来帮助呢？习近平传授给普京的就是习近平对所有已经霸占到的土地怎么着嘛，怎么去红色化。这是共产党的高手，共产党多年来搞统战，共产党多年搞渗透，共产党多年来发动群众斗群众，专门在基层组织搞红色渗透，共产党这方面是高手。他传授给普京的就是让普京把乌东四州呢尽快的去殖民化。怎么去殖民化？也就是他给普京介绍了香港吧。我香港怎么去殖民化的，你乌东四州就怎么去殖民化。所谓香港去殖民化，我们就打到香港100多年来被英帝国主义呢大量长期的殖民，已经形成了什么？形成了殖民结构。因此我们要去殖民化。那么我们去殖民化，我们表面上我们跟香港因为签订了香港回归中国之后一国两制啊，表面上我们嘴巴上照样喊着一国两制啊，实际上我们用国安法已经废除了两制，就是废除了两制中应当保留的香港资本主义制度的那一套，已经全部是一国一制了。嘴巴上我们喊着一国两制，但是有国安法，有国安法以后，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把香港改造，首先是把一国两制改造成一国一制，然后就什么，然后要对香港民众进行管理啊，因为香港民众基本上都反对我们嘛。2019年的反送中运动的时候，上街的民众都达到香港一半以上啊，也就是除了老弱病残，除了未成年人不能够走上街头，能够上街的人全来了。700万香港人里面至少什么，至少是90%人是反对中国共产党的。那么这种情况下，怎么让香港这个700多万这个反对共产党、敢于跟共产党抗争的这个香港市民，怎么样让他们归顺呢？也就是共产党用他所谓的这个社会主义改造的方法，打着去殖民化的这个旗号，打着香港一国两制他们要落实嘛，爱党爱国的这个口号，对香港进行社区的这个无产阶级改造、社会主义改造。那么如何改造呢？也就是把大陆红卫兵管理社区的那一套全部把它移植到香港去啊。最近香港政府已经宣布要把全港18个区再次把它密封，把它划分为452个小区。那么政府一次投资5.4亿港元，投资那么多钱就是给这个划分为452个小区里面呢，在每个小区里面建立一个叫关爱队，就是很小的社区，很小的社区单位，基本上就是以居民楼和居民门牌号码组成的这个社区，类似于中国大陆的居委会一样，把他们这每一个片区呢组成一个所谓的关爱队。那么这个关爱队讲起来是关爱香港市民，实际上什么，是必须有爱党爱国的人支持配合政府领导的人才能够参加，才能够组成的。目前香港已经试点在荃湾和南区已经试点成功了2个关爱队，用所谓关爱队关爱本地市民的方式，把共产党的红色渗透直接渗透到社区里面，渗透到千家万户里面，让每一个香港市民，你们本人都居于共产党党国对你们的秘密管理和秘密监控中。所以说呢，香港政府呢是正式提出在香港要设立450多个这个小区，那么对这些小区里面的经费呢
港府给予一定的列支，列支不足的部分中央政府拨款，那么然后呢就是在香港把整个香港十八个区把它再密分细分为450多个小区以后，每个小区的人口就有限了，可能只有几百人几千人，最多是一两万人几万人，那么把这个社区全部有所谓爱党爱国的这些红色人员组成以后，然后他们就渗透到香港每一个家庭里面嘛，打着所谓关爱队的这个旗号，就是以关爱为名，类似于中国的朝阳大妈这种搞维稳的队伍嘛。港府实际上就是拿着香港纳税人的钱，请来一个意图把中共统战洗脑工作深入到社区每家每户，用文革发动群众人人参与的方式，最终把香港每一个家庭以家庭为单位，以每一个港人为单位，最终把他们全部染红了。即使是染不红，至少要把他们作为建设对象，也就是打着去殖民化的口号，然后最终普及共产党的红色教育，对整个香港进行社会主义改造，实际上就用共产党的这个红色统治普及化，最终改变香港从抗争者，把所有的抗争者改变为归顺者嘛，这就是共产党对香港什么？对香港整个红色改造，所谓去殖民化，所谓关爱，最终的结果就是把香港，把他们从抗争者，从反对者，最终把他们改变为归顺者，不归顺的人就送到牢房里面去嘛，轻的是到牢房里面坐牢，重的就直接把你送到大陆，送到大陆就是有去无回了。到大陆坐牢，你指望这个人还能够活着走出中国大陆的监狱吗？所以共产党对香港这种治理呢，就采取共产党刚刚见证夺取中国政权时候，对北京、对上海、对大城市进行改造的这种模式和这种手段，挑动群众、斗群众，用基层群众他们互相互害、互相监督，以及用关爱的这个名义，最终什么？最终达到监视每一个香港家庭、监视每一个香港人的目的。这就是什么？去殖民化和红色渗透化。习近平就把他这一套把他移植给普京，告诉普京你在乌东四周就这么干，也就是乌东所有的家庭你都用关爱队，然后对他们进行关爱，最终通过关爱对他们渗透以后，所有不服从你普京的、不热爱俄罗斯的、不是跟着俄罗斯跑的人，就作为俄奸，就直接把他们枪毙掉，就直接把他们关到集中营去，最终通过这种方式就可以把你已经收复的四个州所有的人心变成归顺者，不管他们心里面愿意不愿意，嘴巴上要愿意，最终就达到了这四个州你既然霸占了，那这四个州人就老老实实地归顺于你，再也不可能让他们反叛到乌克兰去。香港就这么去干的。所以习近平交给普京就是他这个香港殖民化改造变成红色化的所谓红色关爱最终社会主义化改造。因此习近平认为他在香港很成功，他在香港从2019年到现在2022年一共三年时间，他就毁掉了香港曾经这个100多年的英国统治的100多年给香港养成的自由和繁荣，然后又把香港回归，从97回归一直到习近平搞国安法之后，在这个之前的20多年里面，香港本来已经走入一国两制正常的轨道以后被习近平完全破坏掉了，也就是习近平把香港现在已经成功的改造成社会主义的香港，香港的未来跟共产党已经统治的深圳、统治的上海未来不会有太大差别了。因此习近平认为他改造的很成功，你普京到乌东四周也模仿我香港，模仿我这个经验，你去改造未来台湾，我们也是这么去改造的，也就是今天我能把香港改造成社会主义的香港，未来的台湾我们就可以改造什么？改造成社会主义的台湾，而且台湾还有国民党在帮忙呢，国民党跟共产党打了100多年交道，国民党任何时候他们跟共产党的渗透，被共产党的统治，被共产党对国民党的思想改造总是成功的，所以国民党无论是在台上在台下，在大陆在台湾，是在野党还是执政党，他始终是玩不过共产党，所以共产党总是把国民党玩于股掌之间。因此未来习近平他很有信心，就是他一旦武统了台湾，他可以通过他自己现在的对香港的红色改造的这个手法，把台湾呢也改造起来，而且台湾它可以大量的移民嘛，所谓留岛不留人，并不是杀光台湾2300万人，也就是它可以把2300万人把它移到中国大陆来嘛，从中国大陆移它个3000万5000万中国的渔民过去，很快台湾就是红色台湾，而被移民移到中国大陆的台湾人，你就生活在共产党给你包围的汪洋大海中，你任何人你不归顺共产党，你不服从共产党，共产党就格杀无论的，就把你作为汉奸处理。共产党这种办法多了去了，他通过社区渗透，通过群众底层监督，通过底层互害
很容易就让中国普通民众最终变成什么？变成归顺者。你不归顺，他就有人揭发你，揭发你就把你当个汉奸，就把你法办掉了。那么最终你为了自己好好过日子，你只能不吱声，不吱声你就是做顺民了，做顺民你就老老实实受宰割，你就变成韭菜。这就是习近平他传授给普京的经验，而这种经验作为共产党邪恶的统治来讲，他们运用的得心应手。普京学习习近平，也就是学习习近平这个邪恶的统治方法，最终这两个人臭味相投，互相交流经验，一个敢打敢霸占，敢不惜放原子弹跟美国同归于尽，也就是光脚的不怕穿鞋的，跟你美国拼死到底，最终你美国你就怕了。这是普京敢干，习近平敢干的就是当你把这块土地霸占下来之后，他们不服气，我们就可以去殖民化，我们就可以社会主义改造，最终红色思维渗透以后，这块地区的人老老实实的归顺，也就是这两个人邪恶一结合，最终什么？最终世界就形成了一个邪恶的力量。所以说全世界爱好和平爱好文明的人必须铲除普京这个暴君，铲除普京这个战争狂，这个侵略者，更要铲除习近平这个对全球祸害更大的共产主义思维的传播者，也就是有习近平和共产党存在，有普京这样的暴君存在，世界是绝对不会安宁的。只有全世界爱好正义爱好和平的人团结起所有的力量，打倒了普京，消灭了习近平，把这两个毒瘤挖掉以后，世界才能够和平和安宁。好，今天的节目我就跟大家做到这里，谢谢大家。